家都认为啊，很多的那个艺人朋友们啊，都会去做副业，是啊，当老板，那好像都觉得，哎，他们当老板好像就很容易就当老板。我告诉你，当老板累喽。哦，没错。不只要控管成本，还要行销做公关。那员工们总是因为说哦，老板有一个艺人的一个身份呢，他们总是会挑战你的专业。是。我觉得啊，你又不是专业，你是艺人，叭叭叭。出钱就是专业，没有啦，我开玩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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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对对，就这样，开玩笑，对，所以说，有时候要让员工相信你，愿意跟着你一起这个打拼哈，对，是很重要的。是。那今天来了四位老板，所以说我们来问一下，就是说，文轩，你当初怎么开始做这现在这个副业？现在副业是什么？可以跟我们报告一下。OK， 对，其实我觉得跟我工作还蛮相关的，就是因为我爱漂亮嘛，然后又有出美容师。所以你的工作是爱漂亮，不是艺人。没错，没错。其实我觉得我最大工作就是爱漂亮。嗯。那因为其实我的美容师一直在出，那所以我觉得其实我对皮肤保养从小就很兴趣，爱漂亮从小就很兴趣。那医美像什么打一些什么雷射啊，然后让皮肤变白啊，什么或是一些什么电波拉皮或什么，那我觉得这些东西哇，其实自己掏钱去，以前掏钱去打，就觉得哦，好舍不得哦。对。可是问题是，你又不行不保养，因为那是等于说当做是做脸一样的定期保养，所以你等于每个月都要去保养一次，每两个月。就是要好好爱惜。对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这个钱还蛮好赚的，而且重点是我每一次去的时候，我在差不多医美台北医美还没有这么盛行的时候，我每次去打一些那什么什么，那时候是脉冲光啦。这样讲好了，每一次去平均大概花。每一次去，我以前去刚开始脉冲光刚进来十几年前的时候，我是花3万块钱去打的，他还给我打折，说什么3万块钱打3次，然后我就开始觉得那时候我还没有钱，还没有多余的钱可以投资，可是那时候我心里面就暗自觉得哇，这是一行，应该未来会很赚钱，是，结果真的在2年内、3年内，马上一家一家接着开，然后每一家就是哇，我想从小动物好几开始好几家，然后再过个2年又更多家，我就想哎不行，我再不赶快踏入这一行，我可能就完了，来不及上这班车了。所以你做了多久？我差不多做2年，可是我就觉得哇，我怎么太晚做？我2年已经晚了。对，我应该在我你应该在差不多10年前开始做，你现在学了。对，可是因为10年前你现在出国坐自己的飞机真的。我就是没有钱，我那时候还没存够钱。是，我等我存够钱去的时候，其实真的已经太蓬勃了。而且医美这个东西是一个新名词，是。几乎所有的医生不管什么都想要去转成医美，一定要做，就趋之若鹜了，对不对？而且还有那种医美团有没有？哇塞，真的是最明显的是某艺人的老公其实是泌尿科，但是还是医美，对对对对对，大家都要转做。Julian 你怎么踏入副业的？我也是兴趣，因为我很喜欢就是服装的东西，然后加上大学又念设计。你大学念？对啊，念什么设计啊？卡车设计。对对，我大学是念建筑的啦。对啊，我想说呀。那你去包工程啊？你是做这个？对，但是我中间什么学校包工程？我中间有念研究所一段时间，然后那段时间就是念时尚设计，所以我后来就。有相关美感相关的东西。你爸有没有揍你啊？啊，花这么多钱念完了建筑以后，你现在念研究所太好了，你念的是时尚设计。有，这是我的兴趣啦，一直喜欢。Okay, 然后呢？后来就是我们又做这一行之后，常常会有人赞助我们衣服。对。然后有的时候看久了就觉得，哎，其实有些想法，觉得哪些东西我们可以调整一下，是不是很好看或干嘛？然后后来发现，就是你慢慢去涉足，一开始真的很笨，就想说，哎，其实一件衣服我们自己去抓一抓，刚开始没有认知的时候就觉得成本低低的，好像 OK 嘛，我们就下来做自己也可以穿，然后又可以赚钱，这样当初也觉得就是兴趣结合这些东西，我就下去做了，才开始就是开始，然后又刚好认识朋友在做这些的，然后合作，于是就发展这样。 那你觉得当明星的老板坏处是什么？哦，当明星老板的坏处就是第一个，你很难凶员工啊。OK， 我觉得那是个性的关系哦。那真的个性关系。不是，你有没有去问问看我的员工？我也当过员工，我了解。对不对？我没有在留情。不是我们做服装的又很怕，就是有些员工他可能只是来一下。然后你凶了他，他出去外面讲说你对，因为现在很多员工其实不耐操。我们是革命的家庭出来的，我们怕什么东西？是，对不对？错了，你那个状况不太一样。你还说有一个人到你店里拿掉一双1万多块的鞋，
对，我这是什么意思？曾经有过一个艺人直接就到我们店里面，那时候我们有就是有做靴子，有做皮靴啦，然后那个我们售价10000多块，是10000块，嗯，然后那位艺人是直接到我们店里面，就直接跟我们的员工就说他是谁谁谁，他是他说他有打电话跟我讲过了，然后我就要去店里面拿。那艺人到底红不红？也不错，也不错 ，OK，OK，OK。然后他就真的就拿走，拿走之后店员他打给我说，哎，那谁谁跑来拿了一双，我说啊，从头到尾我不知道这件事情哎。那这种状况你很尴尬，就是你也不可能去要回来，你就好也好这样子。谢谢老板。明星老板不好当，刚开业就遇棘手问题。其实我就接触了两个行业嘛，一个就是夜店啊，他们不是本来就是只有一样子还是怎么的，我就给他放很多。一样怎么可能够？对啊，第一次我就调了8杯，我就喝那8杯我就醉了。他们那个开没大概没多久吧，有一天那个志远就打电话给我，哇，语重心长。是怎么熬过来的？